有小伙伴问那个，就是直播在哪里？我就这一期直接在开头就先跟大家说一下了。其实大家可以关注一下我的微信订阅号，叫做“通心粉”。通就是通知的通，心就是心耳的心，粉就是粉丝的粉，非常好记，通心粉。因为我是在微信上面会推送直播的通知。以及也会跟一些小福利之类的，大家订阅好了之后呢，就不会错过现在的直播啦。听说呢，只要听着故事睡觉，都能做一个好梦。跟你们讲哪一个呢？正好我也嗓子稍微缓缓。讲那个玫瑰花吧，有一首就叫《玫瑰花》，108页。玫瑰花，黄昏的时候，阿里路过玫瑰花店。玫瑰花们静静地绽放着，阿离觉得玫瑰花是世界上最美的东西，直到手指不小心地被自己扎破了。这么美丽的花要是没有刺该多好呀，阿离在那边抱怨着。然而花店的老板却说，每一颗刺都有它的意义。这一枚刺呢，会让你思念的睡不着，就像10000只兔子在你的床上跳来跳去的。而这一枚刺呢，会让你迷失在人群里，以为自己并没有什么特别的。而这一枚刺呢，会让您放下王冠，甘愿做一个天真的傻瓜。这一枚刺呢，会让你在暴风雨中迷航，永远的失去了安全的港湾。而这一枚刺呢，会让你忽略危险，不顾一切的迎向前方。这一枚刺会让你在越喧嚣的地方越觉得孤单沮丧。然而花店的老板说，相信我，正是因为有了这一些刺，爱情才会更加的珍贵和美好。夕阳下漫天飞舞的玫瑰花瓣折射出温柔的光芒。阿离的故事啊，真的是越来越短了。感觉现在可以给草爸爸配音了。草爸爸是谁啊？你说银草吗？那个咿呀丁那个吗？那下一个故事呢，叫做保护。即使只有胡萝卜作为宝剑，也一定要打败大怪兽。即使用身体挡住风雪，也要让你入睡的地方温暖如家。即便看报纸头晕目眩，也要让你在秋千上开心的荡漾。即使一动不动的很想挠痒痒，也不愿打扰你们甜蜜的梦乡。即使很想一觉睡到天亮，也要半夜起来为你掖好被角。即使疲倦不堪，睁不开眼睛，也要坚持画到最后一笔落在纸上。那
我也想要呵护你们。阿离说。于是呢，阿离就亲手做了爱心的鸡肉卷给他的爸爸和妈妈。但是图片上面画的是阿离目送着一辆救护车开走了，没想到是一个搞笑的风格啊。然后这个故事叫做送别。离开家的那个早上呢，爸爸送阿离出门，他们默默走过矮雨森林，他们默默地走过了蒲公英冰原，他们默默地经过翡翠竹林，他们默默穿过蘑菇山谷。到了说再见的时候，阿离有些难过，爸爸却没有回头。可是小阿离永远都不知道，在他离开之后，爸爸的目光一直都陪伴着他，直到再也看不到他的地方。果然越来越短了，这个故事。什么？就是有那个阿离跟桃子的。阿离在愚人节给桃子写了一封信，信上说：“我喜欢你呀。”桃子回了一封信：“我也喜欢你。”愚人节的恶作剧可真好玩。但是阿离真笨，他没有注意到桃子写这封信的落款日期已经是4月2号了。就是这么短，然后卡了的可以退出，重新再进一下，听不到声音的也重新退一下再进。哎呀，小花卷，要不你刷到榜一算了，你刷到榜一，我的抱枕应该可以送出去了吧？什么色情管理？扑克君知道心儿最可爱，谢谢你的励志。谢谢荔枝。有歌单吗？有啊，这个歌单是我网易云里面第一个歌单。今天放到的所有歌曲，网易云上是都有的。我也挺喜欢卡农的。我现在就想看那个扑克君到底是刷了多少荔枝，他一直没停。我有点好奇，你可能不优秀，但你是最好的。情人节快乐，情人节快乐。108。居然刷的是111，111的励志啊！妈，你这个111的励志刷的这个意义让我感觉很痛苦啊！我看一下小花卷跟黑叔叔之间就差了99个。哎，算了，我今天的抱枕应该是送不出去。网易云一直不更新。现在
家的小溪，你这个名字有点太犯规了。